来恰饭，说那个雷娜这猪脚好恰，今天又给他搞一回试试啊。然后这边呢，咱们准备的是一个发酵鱼，清发酵鱼，这是唐师傅搞的这个秘密羊肉，他说刚挤的好恰。唐师傅，你要打包子了呢？你也告诉别个我是走的不？啊，只要打包子，别的就不用搞了。打包子，把那个东西往里面一丢就可以了。哪个东西往里面一丢了？可是发生了刚才好掐的秘密结果的尿包的，这个是佩奇吃的鱼，一条鲑鱼煮了点配菜。唐师傅讲的这个好吃的秘密就是锅是七里八里云里雾里一哈炖的丢到里面。第一个啊，我们就先把这个猪脚炖了，放点姜片呢炸香，猪脚搞里头嘞，给它炒，表面的水汽炒干。这个菜没得什么巧门啊，一定要把它炒干水汽，炒出香味，什么调料都不喊你加。来，就这个表皮搞得这样一微微焦黄，要得了啊，盐都不喊你加，直接加开水。哎呀，再把它装到这个高压锅里头嘞，扣盖上去压一泡分钟，一片盐一哈啊，放点胡椒粉，来点盐，淀粉，放点个葱姜水，料酒就不喊你加了啊，给它这样装啊，不是，这是搅，给它这样搅，再搞一锅凉拌卤牛肉啊，自己卤的牛肉，帮我打开餐厅灯光，帮我打开餐厅灯光，你聋了我的天哪，哎呀。配菜上桌，烫火锅吃。发酵鱼就是菜籽油加猪油，葱姜发酵下锅来，大火炒几下啊，把发酵的香气炒出来。一碗野山椒，带野山椒水。要是觉得不够说呢，可以加点臭，臭也没有了。尿你，哎呦，开水搞你喽，倒起。放盐，鸡精喜不喜欢都要放一点。味精搞丢丢，鱼骨先给它下锅煮啊。这个过程呢，煮的时候它就入味了。盖子一扣上，大火搞个七分钟。时间到了，看一下啊！哎呀呀呀，这个汤还是尿塞啊！试一下，鱼刺就捞出来，往这个盆里一放。下面我是放了点萝卜啊，这个鱼不够，萝卜来凑。鱼片搞里头，哦吼！来，这么一卷起，压得了，往上面一泼，发酵和青辣椒一炒香 ，OK， 往上面一淋，要得喽！青发酵鱼来喽！没有辣椒油了啊！临时做一点，赶紧磨个糊了，往上面一泼，哎呀，来点生抽和鸡毛油，香菜拌牛肉汁这么简单，你把它抓拌一下就可以了啊，味道都是卤进去的，我们随便拌一下它就香一些，香菜拌牛肉来喽啊，就直接用这个耳锅上，等会儿少洗个碗，哎，快啊，来，就唐氏秘密羊肉，不晓得放了什么秘密佐料，反正是感觉好吃干的，唐氏秘密羊肉来喽，哎呀。你看哈，这个鸭的鱼爪，本来要把这个辣椒给它干煸一下的油晃了，搞忘记了，那就直接一漏下锅。小诀窍就是这个蒜子一定要用这个独头的，会香一些。放盐呢，辣一下。辣椒炒好要挖出来，这是么子？反正就忘记了，炒出香味。鱼爪压好了，挖里头嘞，挖进去，加点个子汤，盐，冷盘酱油，别的家伙就不喊你加了，直接大火把这个汤汁收浓收干，汤汁收得盖着眼饭，你晓得了。辣椒框进去，就这么随便拌几下，因为辣椒入味了啊，关火，要得喽。出来，雷辣椒鱼爪来喽。对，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来晚了。不好意思，你干了啊，我随意。不好意思，不好意思。